而在台北呢，大家也都去过的，在东区的敦南诚品，昨天则是传出来水质被污染。据了解，昨天接近中午开始呢，有店家就发现水龙头一打开流出来的那个水怎么是混浊的乳白色？你把那个水拿起来闻哦，还有那个洗手乳的味道。美食街的店家赶快拿矿泉水来应急，咖啡店也停止卖所有的饮品。但是你去问说，哎，今天为什么不卖咖啡啊？不卖饮料啊？商场呢没有把资讯清楚的告诉民众，所以客人只知道是机器故障，但是并不知道水质有问题，所以自己跑到厕所如果打开水来用的那个水是不是也有问到也有问题呢，引发了争议。冰冰乐也没有，那个不可能，没办法洗那个小班子。你没听错，来到敦南诚品楼下咖啡店，想点冷饮却统统碰壁，就是因为前一天整个商场发生严重水质污染。对啊，没办法洗啊，那个池你敢吃吗？我也不敢吃。没有通知我们谁可以用，不敢用啊。店员个个如惊弓之鸟，这是因为27号午间开始打开水龙头跑出来的通通是乳白色污浊水质，仔细一闻还有洗手乳味道，厕所、饮水机、水龙头通通发生类似情形。有一阵子午餐时段，地下美食街业者根本反应不及，就是有泡沫，就很像洗手水这样子。陈明表示，早上11点就被通知大楼将清洗水塔，不过往常都会由大楼两个水塔交互清洗，不会出现污染情形。不过民众爆料，事发当下陈明没有诚实告知，反而只用故障理由搪塞，对泡沫来源也给不出答案。我们每一个水龙头旁边都有贴一个告示，中午就已经贴出来了。我不确定它是几点，但是约莫那个时间。到底是什么？它为什么会这样子？那就应该去追究那个问题的所在呢。会担心啊，就是说公司可能没有管理好，那是不是说整栋大楼都有问题？现在诚品紧急出动水塔清洗公司一一鉴定水质，下午2点也紧急提供蒸馏水给店家备用。不过这么大一个商场却出现夸张的水质污染，也让不少消费者直言失去信心。陈诚品李慧萱台北参报道。